到今嘛，也是无闲讲出方宝珍的亲生后死无死，搁伫个面头前假忏悔，你的良心敢会得过啊？你伫后边讲啥？我讲的，你应该听唔才对啊。你捡到了红孩了后，你就该送去育幼院。啊，不过你唔敢下手甲抬死。如果假讲你若是该带转去，你巴肚内底王正燕会为一个孤囝变成伊的小弟，地位马上就降低啊。所以你为着钱，为着王家的财产。听说方宝珍甲伊亲生后生母仔的亲情，自编自导这出悲剧，你才是迄个杀人所有人命运的大恶人，罪孽上深的人就是你。明华，明华你倒位，有听出啥声？王三河来找你啊，我嘛无想要甲你逼死啊，我著给你一天的时间好好考虑。高如下，我要伫王正燕一半的财产。明仔载你若是给我，我就替你保守这个秘密。啊，若无，我就把代志拢讲讲出来。死狗，看谁替你办后事。喂，我高如啊。你要坐多少车啦？行啦，哇，手管咧拎起起。你是发生什么代志？拄好歹人是有人甲你抢哟。啊好，民警长，你即马安尼哦，应该嘛讲袂清楚。我直接叫声员啦，调车监视器。免啦，免啦，是我拄着黄冠中啦。王冠中会走来威胁明皇，绝对无像明皇所讲遐简单。是讲伊是安怎替王冠中来稳我？敢讲伊真正有甚物章头？伫这个狗屎囡仔手里。王冠中，你找我来这要创啥？创啥？一天的期限已经到啊，当然嘛是爱你签这份切结书啊。是真正的王一龙啊，是安怎一直要来跟阮正燕抢财产呐？因为我唔甘愿，王三儿原本一半的财产拢是属于我的，凭什么王三儿当归我旁去？你即马若是无爱签这个借结书，后盖你要签的，就是你甲王三儿离婚协议书。观众啊，你听我讲好无？你是要啥物事？我想，好啊。那呢，我即马就敲电话给王三河，甲你稳妈赵三河，就是伊甲方宝在起死后死这个代志，甲伊讲，和你甲我同款，为天堂搬落去地下。没，我给你买的。我签，我签了。给钱。观众啊，你给阿姨拜托一下好无啦？你会当伫个本家。做三十年的大少爷，我嘛有功劳啊！你都看在这个情分上，你搁给我一点仔时间来处理好无？哦，你要哪处理？你办法是人想的嘛，我一定能想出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啦！我家己冇真侪财产啊，我会当转现金给你啦。掉起来！讲半天，你就是唔肯签，那呢，你就莫怪我无客气。你
你即摆是咧创啥？这也毋是咧搬古装戏哦。你毋免搬，因为你的个性就亲像进前古装剧内底演的共款，贱人就是矫情。若是无你一点仔架势，你绝对袂乖乖听话。你真正愿意签？我愿意啦，我愿意，甲我迄份财产拢互你，我请你莫来甲郑燕姐好无啦？Wrong answer， 夹棍伺候。阿姨现在拢无爱精神，而且佫一直讲黄贯中。应该是昨午迄黄贯中哦，迄间佮着亲兄啦，所以哦，才会做恶霸啦。听起来应该是黄贯中被签下。那安尼是要安怎？阿姨即摆看起足痛苦的，爱赶紧想办法，让伊精神啊。不行，是的哈。是做兵吧，我不是黄贯中，真正来找我，写什么切结书？够惊死！什么会把你惊死？无啦，我都伫咧做卧房啦。什么卧房？就是黄贯中啊，伊昨来找我的麻烦，把我吓惊一下，我就做卧房，我梦到伊过来找我的麻烦呢。不过好佳哉，这一切拢是伊明白啦。敢真正是安尼？还是讲你干那讲一半尔？老婆，你咧讲啥？我哪会拢听无啦？啥物讲一半？我确实是梦到迄个黄贯中来找我的麻烦啦。无唔对。是黄贯中来找你麻烦，啊！不过你另外无讲迄一半，就是黄贯中伊是安怎会当威胁你来找你麻烦？因为啊，黄贯中伊的手头有你的掌头，迄个掌头就是你明明知影我甲丁仔的后生要好活伫这世间，啊！不过啊，你却完全急点点，什么也拢无讲。什么？你听我解释，你听我。代志到这了，没解释啥？柯明虎，你明知影同好是我甲丁仔的亲生后生，结果你目睭金金，看我甲安排伫咧萧天瑞的身躯边，让伊去送死。你骗我甲丁仔三十年呢，也无够。你害我亲手害死我家己的后生，你才会甘愿心？你的心肝哪这尼啊恶毒哈！我王三虎当然对不起你，你要安尼来报复我？三虎，我不是超工的啦，你听我讲，你听我讲啦。三虎，许明凤和白英听的，我再听你讲啊。真姐，你哪会嘛来啊？你甲阮一家三口母甲两个散体，我敢会等无来找你算账？三十年前，你抢走我的翁，甲我的后生带去育幼院。三十年后，你目睭金金看上好，就伫阮的身躯边，唔甲阮讲，害阮无法度通相认。你根本就是条件要看阮白发人送黑发，你罪不可饶恕。吴三姐，吴三姐，请你原谅我，我知影我唔对，我真正唔是超工的，我唔是超工害恁母阿囝，无法度相认的。吴三姐，是你啦，我甲你磕头，歹势，是你，是你啦，是你啦，是你啦，啊啊啊！小豪，卖多咧假神假蛋，你会甲迄个黄贯中同款。六月我才去嫁去，看你是要逃！
来，一杯饮落去。咱阿爸的情分，会为即马开始稳断拒绝，无任何交叉。我无，我无，迄杯茶一定有毒。你想要叫我一死下罪？我无想要死，我无想要死啊！三号，我知影我唔对啊啦，我就错，我真正唔是超工，要互恁爸仔去婚礼三十年啊！你都看到我是正燕妈妈的份上，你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保证好。我就是带了恁三十年阿母的情分，我才让你无痛苦安尼离开世间，啊那无我早就让你死无全尸。爸阿妈甲伊讲，像伊这么恶毒的人，就是爱落去地甲板碎纸，上刀山落油顶，安尼才知影咱的痛苦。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许明凤，这是你欠我的。你害我这三十年来无法度跟我好心相待，让伊无法度享受到亲情的快乐。这条蛇，得用你这条命来赌。高升啊！拢已经拍这么侪啊，现在这夫人也是无精神啊！我不爱你，我不爱你！阿姨到今麦未精神呢，而且伊拄只敢那是做第二个梦啊，今麦是安怎？也唔过拄只我已经拍足出来了呢。而且哦，嘛拍这么济啊！你看去啊，我这个我出去过阿当啊。啊！陶先生，莫阁怕。阿姨的面眼睛甲袂输甲咱面包厂同款，你莫阁怕伊啊啦。无是要安怎啦？那是好用哦，安尼继续做梦哦。你梦中哦惊死，真正永远哦，你无法度清醒安尼。你先跟我斗三工，咱就好人哦，刷到加个坚强。哦。阿姨。哦。唐先生，我已经叫你讲，甲阿姨浸伫恁水内底，你啥都无试过啊？好啦好啦，你先莫着去，吼。也不过你即摆先较退啦，吼。我准备要倒。是啊，阿姨，你一直在做梦，我一直甲你叫，阮才就惊你一直困就袂精神啊。